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在尔湾的 Cotala Springs 来看尔湾公司的新盘 TO 赛。那今天要参观的呢是户型三，户型三呢也是三居室，但是这边最大的户型啊，它的尺寸呢有2137尺，三房2.5卫，售价呢只有106万美元哦。好了，现在跟我一起参观一下吧。一进来就有一个很大的门厅哈，这是跟户型一和户型二不太一样的地方，并且抬头呢可以看到二楼的楼梯。那么这边的三号户型呢，看起来是确实宽敞了很多哈，包括它的门厅啊、客厅啊，它的整个空间呢都更加的富裕，所以待下来的感觉呢可能是更加的舒适。这栋样板房呢，整体颜色都采用白色，非常干净的颜色。那它上面白色的包间、白色的橱柜、白色的礼石台面，所有呢都呼应着配一点点彩色的点缀哈，有一点点极简主义的感觉，却又非常的淡雅。可以看到屋主人对房子的细心程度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的视频，如果你对这栋房屋感兴趣的话，记得加我的微信咨询哦。如果你对于美国房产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也欢迎随时联系我。我是 Mina， 一名生活在美国加州的地产经纪和注册会计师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哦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，感谢收看，拜拜。